你不要用这种眼神看着我，我什么也没有做，是他知道了真相，他觉得自己一辈子的忠诚都错付了。不过仔细想想，他的忠诚也都是你骗来的，骗着骗着，你自己都相信了，所以你作恶的时候，你都觉得自己是对的。你这个泼妇，我要替广友。 掉你这根刺！你这辈子唯一的良知，就是你还惦记着你的儿子。可是光耀哥，他根本不会听你的安排。光耀，把光耀叫来。光耀在哪里？光耀哥，他在替你还债。 你做的恶事，他一件一件替你弥补。你不是想看你儿子吗？他正在院子里，意气风发地整顿军队。大帅是读书人出身，一生以天下为己任，半生戎马。 力图救国，无奈局势艰难，对于救国之法不得要领，所以下野以求自省。他现在就在这院子里，整装待发，准备连夜去支援江城。有这样一个儿子，你一定很自豪。 历史上没有一座城市破不了的，也没有谁家的地盘能够千秋万代的传下去。真正的地盘，在老百姓心里，只有老百姓认我们、敬我们。不管走到哪里，不管什么时候，我们都有路走。 接管，回到相遇的起点，一眼就见到你那张迷人侧脸。我既领了越城军权，就要对你们负责，对越城的百姓负责。我要带领你们走一条新路，走一条为百姓求自由、为民族求独立。 为国家求富强的路，拥抱着起落。